强台苏拉气势凶猛，但台湾又一次擦身而过。出乎意外的，台风提早来到恒春南方外海，路径也比预估要往南修正，对台湾影响削弱许多。预估午夜后脱离恒春半岛。而它的暴风圈正笼罩了南台湾、屏东跟恒春的陆地，继续向西北西方向移动的话，它的暴风圈未来可能最快在今天的深夜到明天清晨这段时间，它有机会脱离到我们的南边的陆地。气象专家依旧强调，别小瞧苏拉的影响力，尽管台风走了，也可能丢给台湾一记大雨回马枪。可是，在这个5、6日之后，整个台风到台湾西南边之后，它可能会带来一些比较旺盛的西南风，然后可能在我们5、6日的时候，反而会有比较大的阵雨。随着台风持续向西移动，带来比较偏南风的影响，明天在中南部，尤其在彰化以南地区，特别注意，可能天气还是比较不稳定。至于大家所怀疑的双台牵引的藤原效应，研判因为距离条件没有达成，加上海葵台风比较弱小，倒是有可能被强台苏拉给带风向。通常我们会说，大概在距离1000到1500公里左右，有可能会发生。目前为止没有这个现象发生，导致说一个强一个弱，可能甚至未来观察的就是说，这个海葵会不会被它拉着走。而在第11号台风海葵，它持续向西北方向移动，预估在9月1号到9月2号的时候来到琉球南方海面，到时候这段时间可能会逐渐接近台湾的远海，请大家特别注意。近4年台风屡屡绕过台湾，专家说这种怪象值得长期观察，更进一步提醒声音现象让东太平洋海水升温，台风生成位置远，形成强台的几率大大提升，更需做好防台准备。大爱新闻王以谦、林立一台北报道。